那鱿鱼。杀就杀鱿鱼啊。Nice。我们。挡一会儿啊，还是挡一会儿。一定不能让赛因把我们家红给偷了。无极之道，在我内心延续。现在偷红好像红 buff 会没是不是？哎呦我操！吓我一跳啊！他妈的！我为啥是征服者呀？我这咋没有重印呢？这啥天赋啊？哎，征服者剑圣，可能得出海妖了呀！哎哎，靠，玩个奴奴也二级 gank。只能出海妖了，征服者。上把玩什么英雄？怎么带征服者呀？潘森，潘森怎么会带征服者呢？不应该。怀疑最强大的敌人。能不能赶开一波？哎呀，这兵补的我操了！我这从现在开始，我的兵不会再漏一个。我踹着他！你要是能再多 A 他一下，两个没有虚区的人还想反蹲，真正的大师永远都怀着一颗学徒的心。没完了是吧？这努努，简直是没完没了啊！我们开始吧。没事，拔符转移了。被骄傲遮蔽。将会是一个惨痛的教训。我去查个眼儿，总行了吧？差一刀，哎，这奴奴我操了！
什么意思啊？不当瘾了呗。行。An ally has been slain. 这就是。我看看这个赛因，你能给他帮成什么样啊？捍卫你自己。去趟总部。你下半段没野区呗？怀疑是最强大的敌人。你像个精神病似的，你是不是有病？红 buff 不要了，小龙不要了，形势先于马，哪有那么玩游戏的呀？看一下上下路几个人啊，农奴不足了，不打了。找他去。真正的大师永远都怀着一颗学徒的心。An enemy has been slain. 过来河西。往上走，这波三人找我来了，不跟他打，直接跳弹下来。你的好兄弟被我杀了。你的好兄弟被我杀了。努努可能还要过来啊，就努努可能从这里滚雪球滚过来了，这都很有可能啊。小心点啊，搁下路呢。你来了，还有闪现。骄傲遮蔽了双眼。你怎么不踢呀？
其实能杀，只要你敢上，我就敢杀他。不过确实啊，有点冒险，没点血。给我杀了，小心点，努努啊！真肉啊！他们那笨逼又来了。你要咋的？你要杀俺们家蛤子啊？是最强大的敌人。这叫神龙尊者啊！啊！怎么一个抠给抠死了呀？这是什么呀？为什么就一只鸡呀？哎天哪，我杀赛爷！600块钱。第二件出破败吧，那我就纳了个闷儿啊，这种海妖剑圣能杀起来吗？开道，再见，黑地区有闪现，那就没办法了。嗯，这鱿鱼怎么跑那么快呢？向内猛成鱿鱼。这波打的不太行，打的啥呀？这是刘哥，别跟他打了。
肉身。太脆了，出血手，不的，破败羊刀，再出血手，春哥。小奴奴，抓抓抓抓！你给我踹死吧！没事，咱应该打不过你，漂亮！打不了你。我的问题，我的问题，我有点杀疯了。掉血呀、啊！将为你指路。他们是不是去打蓝 buff 去了？集中起来的意志可以。艾克挺狂啊，抓抓抓！没有队友吗？艾克有护甲。AD 有护甲，赛恩有护甲，努努没护甲，鱿鱼没护甲，可以，我们主杀鱿鱼跟努努啊，可以打来。他们没回家。那牛头顶一下子呀，哎，为啥这队友都跑了呢？跑啥呀？你跑对面不一直追你跑吗？那大龙不没了吗？你一直跑的话。
哎，出出出！哎呀，我操！漂亮！那鱿鱼为啥没死啊？是谁有加血吗？哎呀，这海妖剑圣没啥用啊，没有木印的隐身，上去就一顿控啊。直接打，别怕，你牛。起来，战斗！冲！冲！靠！顶他呀！杀一地！我没法上啊，兄弟们呐！可以，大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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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把不好打呀，后撤吧，走吧，不打了，不打了，不打了，算了，快走吧。我这都没法上，你知道吧？走走走，漂亮，给我杀，我杀红了眼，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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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真没用这剑圣啊。大龙可以，不要被骄傲遮蔽了双眼。这种攻速流剑圣吧，这主要就靠着破败跟 E 伤害。完了吧，还不够用，还老让人集火了，有的时候。形势先于蛮力。羊刀性价比不高，我也得要羊刀啊！给我冲牛头！这里是有眼的吧？三人来我都不敢动。下路啊！
我把下路的线儿带一下啊。不能打了。快撤，兄弟们！嗯，快撤，快跑！别追了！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蓝盾，谁的蓝盾？还行，把下路拆了。我刚不去打团，我刚打不了那团战。我一瞅那团战打一半了，俺们家先死一个，那不能打了。他们要都残血，我上去还行；他们都满血，我上去那不剩了吗？我还不如拆个下路呢。你可能没看见，我刚才在要打下路的时候，我观察了很长时间。这波到底要不要打？我看了好长时间，这波到底要不要打？一波了，一波了，不会去了，一波了。下一把，我还要来把剑圣。这没带重印呢。换木印吧。我带个征服者，你让我换木印，我看你像木印。把这局留着吧，玩成这样。